哎，你怎么又在洗衣服啊？哎，你可别说了，你看吃个火锅溅了我一身油。那你不搓一下，直接就放进去洗吗？不用啊，这个是美菱的吨桶洗衣机，有着1.1的超高洗净比，对付这种污渍轻轻松松。还有这530毫米的威胁大桶，你看这桶里面突出的东西啊，就是模拟咱们以前棒槌衣服摔打有力。重油污的白衣服也是手拿把捏，像我这种脏衣服，咱就选择浸泡洗，去渍效果更好。还有去异味效果好的空气洗，针对窗帘被套的大净洗，多种洗涤功能满足咱们的日常生活所需。而且它的容量啊一点也不小，足足有12公斤。像我这种懒汉，1星期的衣服一起洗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哎，它这么大的容量，不会很占用空间吧？这倒不会啊，你看它的厚度是540毫米，专门针对主流柜体做的设计，可以轻松嵌入柜体，一点都不占用空间。人家呀还是洗混一体机，洗完不用晾，直接穿就行。阳台啊省下来，放张桌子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电机还是10年免费包换的滴滴直驱电机，可以做到轻音运行，压根儿不会影响我啊午后小睡。觉觉睡觉觉。这已经洗烘好了，咱看看它搞得咋样。你还别说，还不错。晚上啊出门可以直接穿了。